好，來看到是中國大陸卡住了 AI 的光速命門。今天要特別來關心到的這個是磷化銦哦，它的價格暴漲了250%，而且破口的部分突破了30%。現在的關鍵點就是中國大陸不讓美國去拿到這個磷化銦哦。等一下我們特別來關心，尤其是大陸掌握了70%的產能，等於美國的 AI 霸權卡在一片晶圓裡頭。今天來關心這個細節哈。現在看到是 AI 的軍備戰，美國萬萬沒有想到的事情是卡住 AI 資料中心的。不是輝達的 GPU 或者是 HBM， 現在說 AI 的下一場革命瓶頸，不是算力，就是在傳輸上面。傳輸上面是靠的什麼呢？這非常不起眼，只有幾寸大的這種半導體的材料，這個叫做磷化銦。好，今天會有比較多的一個細節。未來的 AI 資料中心不只是比誰的 GPU 比較強了，我們要特別關心到說，讓這些數十萬甚至是100萬顆的 GPU 可以來做高速的一個溝通哦。當你的 AI 的資料變得龐大，資料中心裡面有很多的 GPU 的時候，真正拖慢速度的不是算不算得快，而是這些大量的資料能不能互相去流通。那我們就把 GPU 比作是 AI 的大腦，如果沒有高速傳輸，就像是擁有超級的大腦，但是沒有這些神經系統。那我們看到磷化銦它的功能是什麼？就是把電變成光，產生這種高速雷射訊號的關鍵材料。但是現在呢，其實也有另外一個問題，就是呢，路透社特別提到，磷化銦現在是 AI 資料中心的供應鏈當中最關鍵的瓶頸。來自於相關的公司的執行長更是提醒了，說磷化銦現在有非常嚴重的短缺問題，比記憶體還要更短缺。就算他們的資料中心呢已經建了5座的晶圓廠，但是看到缺口仍是高達30%左右。另外一方面也是因為中國大陸緊掐磷化銦的出口啊，所以節目一開始先請教幹哥怎麼看有關於缺少磷化銦的問題跟中國大陸對美的制裁。最熱門的題材叫磷化銦，很多人不曉得這是什麼東西，對不對？磷化銦到底是什麼？那麼重要？為什麼有一個人跑出來講話，叫做光通訊的元件大廠 Lumentum 的經理，他出來講話，他說：“我告訴你，現在啊，磷化銦要比以前記憶體短缺的時代還要嚴重。我們已經蓋了5間工廠來生產磷化銦了。可是我可以告訴你，未來幾年磷化銦的短缺會達到30%。那磷化銦究竟為什麼那麼重要？因為它有3大特點。”它有3大長處，什麼東西都取代不了它，什麼鎢啊、鍺啊這些，它們的用途都不一樣的。所以磷化銦它有它的特性，它具備了什麼？直接能矽，還有極高的電子遷移率，還有高耐熱性跟抗輻射，它的3大特性，你用任何其他的那個貴金屬元素，通通不能取代它的特性。所以我跟你講，有一個人叫黃仁勳。黃仁勳自己投資的，我剛才講那個 Lumentum， 就是全世界最好的這個光通訊的那個廠商，他投資20億美元，然後他再投資了 Lumentum 的對手叫做什麼？叫做 Coherent 的大廠，他也投資，你就2個工廠他都投資，2家是對手他都投資，為什麼？因為黃仁勳早就已經看出磷化銦這個東西。將來會讓 NVIDIA 的晶片這是他就說會影響到它整個品質跟整個出貨，所以他老實講，他很早就已經看到了。那這一次川普不是去訪問北京嗎？那這個 Coherent 的執行長呢，他就跟着川普去，然後一去到中南海，他找到相關官員，他說：“拜託，你們從去年開始禁止銦就是銦這個金屬的出口。”你還把我們害死了，你知道嗎？可不可以開放一下？對本公司開放一下就好了，不要對其他公司開放哦，只要對我們公司開放就好了。結果聽說中國現在已經把它當成戰略管制的金屬，所以不可能隨便開放。所以現在就是說，他們說未來會短缺30%，它的情況會比記憶體短缺還要更加嚴重。這一次就是中國再次告訴你，全世界70%的產量在我手上，而且全世界80%生產磷化銦這些光電器的大廠叫什麼？叫做 AXT， 在我們北京。所以現在你就會發現說，美國不是被掐脖子而已，
可能連鼻子都被掐住了。好，所以我們看到說，中國大陸可以說從源頭就開始掐住這樣子的一個關鍵材料，成為他們的戰略物資。那很重要的事情說，他們不僅是掌握了70%的一個產量之外，其實包括了它整個精煉的過程都是一條龍做出來的，這個也是美國需要去掌握的部分，包括從銦的回收到你開始做精煉。磷化銦的晶體到這個晶圓的晶板，甚至光電材料的供應鏈，這個是完全一起建起來的。而且大陸我們剛剛提到了嘛，其實在去年2月的時候開始禁止出口之後，導致這個銦晶圓的價格是暴漲了大約250%，現在每一片單片價格高達了$5000的這個高價。那中國大陸還是呢覺得說，我還是要再多一點這個銦的材料，於是它就在雲南跟廣東兩地又在擴產。那砸的是數億的人民幣，要來繼續擴產，來生產這個銦的材料。漢庭怎麼看？接下來對於美國來說，是如何掐住它的 AI 還有半導體的脖子？這當然是掐住了美國的脖子，但是呢，也不見得那麼完整。美國現在卡中國的 GPU 卡的是成品，對吧？就不讓你買整個的最後產品。對。但是中國管磷化銦管的是源頭，所以呢，更妙的是，中國大陸其實不太需要斷供，它只要把出口的許可證稍微的這個拴緊一點，或者呢，它只要是稍微嚴格審查一點，或出貨的慢一點，那就會對全球都有造成影響。它如果是放的寬鬆一點，全球 AI 的建設就很順暢。它呢如果稍微縮緊一點點，哇，糟糕，全球的光模組可能就要排隊。那如果它再嚴格收得更緊一點，那華盛頓就必須要派人來談。所以這才是中國大陸它可以去調控、掌控的能力所在。但是呢，它也不完全是萬能的王牌。第一個，美國、日本、歐洲現在也在瘋狂的補課。日本呢，它也不斷的去加深投資，希望能夠把磷化銦的產能大幅的提高。美國呢，也預計要在今年的年底產能翻倍，2027年底還要再翻倍。但是這整個擴產的週期其實要3到5年。所以中國大陸能夠去卡住的，也就是這個時間窗口啊。如果人家真的也增產了，對中國大陸來說，當然也就無效了。而第二，其實也有雙輸的風險存在，因為大陸自己的光模組巨頭呢，比如說中繼旭創啊、新義盛啊，它也用美國的 DSP 晶片。如果全面禁運的話，那美國也會反制，那中國大陸的模組廠可能會既丟市場，又缺零件。因此，目前北京的做法也是切香腸式的管制。我沒有要這個全面都管啊，所以我就用許可證來慢慢的調整我的節奏，防止美方的全面報復。那再來第三，也是整個的技術替代也慢慢在路上，就好像當初美國卡中國大陸脖子，大陸也要往技術替代的方向走啊。那這來看，技術的演進也有可能會取代，不過呢，這個取代時間就還比較早。所以到目前來說，中國大陸對於出口，它更能夠去做出一些調控跟管制，才是它的王牌。好，所以我們看到一方面，中國大陸自己也在擴產它的磷化銦的建設這個廠房之外，我們看到另外一頭，其實呢，包括了美國也在擴建它也希望趕快速的生產。那地點就選在德州。另外呢，政府還通過了一個最新的晶片法案，會提供5000萬美元來投資做補貼，把磷化銦的供應鏈拉回到美國來。但是磷化銦涉及到非常多的技術這個新廠投資恐怕要2到3年。那如果美國沒有辦法快速跟上這個缺口的話，會面臨的3個問題。其實第一個，剛剛漢庭也提到了光模組的部分現在可能會延遲交貨。第二個，建設成本上升。第三個是科技的封鎖也會反噬。現在其實連黃仁勳都非常的擔心了，他也認為要趕快去解決這樣子的問題。李將軍怎麼看？我們都知道，所謂 AI 的資料中心以前來講的話，如果說整個資料中心裡面其實就是這個數萬片的 GPU 然後就像是很多個大腦在那邊彼此互相交換。我們講說專家會議在那邊大家一起討論。那這個 GPU 跟 GPU 之間，他們資訊靠什麼來彼此來互相的傳遞訊息呢？以前是靠銅來講互相傳遞訊息。但是由於現在如果說你要建到大型的資料中心，你用的 GPU 一定是更多，就像用更多的大腦，那你速度要很快速度要很快，光靠銅已經不夠了，所以必須要用光光的速度絕對比這個電子傳輸的速度要快。所以他們講一句話，就是用這個用銅來退光就銅退光進用光來做傳遞。
那光怎麼樣來傳遞呢？我們都知道聽過一個名詞叫做細光子哈，對，細，但是細本身哈，細本就是這個 CPU 跟 GPU 之間中間的傳遞的是用細光子來做傳遞，可是細本身不會產生光，那細怎麼樣來產生光呢？就是這個就是磷化銦哈，可以讓細產生光。它產生這種光來講，它的傳輸速度可以是一般原來的這種矽可以比矽用磷光銦加入在矽裡面的話，它傳輸速度可以快到好幾倍，就是不只是400 Giga、800 Giga， 甚至於到1.6 Tga， 这速度都可以。所以说当你到上百萬的這種 GPU 要傳輸速度來講的話，你當然要更快的傳輸速度。那如果說這方面被卡到，我跟你講，這個 GPU 就跟孤島一樣，因為你就一個人在那個地方，你腦袋再強。